ただいま，我回来了。你在干嘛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干嘛一脸不开心的样子？是等太久，寂寞了吗？好啦，不要难过，我这不是回来了吗？嗯，你问我骑车时速多少？也还好吧，时速90而已啦。哈哈哈，不要一脸快要哭出来的样子啦，你太担心了吧。好啦好啦，我下次会骑慢一点。虽然我之所以会飙这么快，也只是想要快点到家，见到你。嗯，我很想你。唉，好想要跟你抱怨，今天的客人真的很奇怪。不知道为什么，今天的奥客好像特别多的样子。虽然这样不太好啦，但我今天上班上到一半啊，好几次一秒也不想要多待，想要赶快离开这个地方，好想要赶快到家，扑向你，赖在你怀里。哎呦，大概就像现在这个样子。听你在我耳边分享你今天遇到了什么，感受你肌肤的温度，闻着属于你的味道，这些都让我感到很安心。其实有时候我总会想，我这么依赖你，不知不觉变得只在乎你，一整天你的声音都在我的脑海里面跑来跑去，你都跑了一整天了，这样子你都不会累吗？好了好了，刚只是在说冷笑话而已。我只是想要告诉你，我真的好喜欢好喜欢你，希望你不要感到压力很大，我只希望在我身边你也可以感受到跟我一样的安心感，因为我真的好喜欢好喜欢你。好了好了，都回来那么久了，我也是时候该去洗个澡了，等等再跟你聊。什么？你问我肚子饿吗？好像还好，在公司有吃过员工餐了。怎么了？你一脸失落的样子。啊，你说你有帮我准备宵夜啊？嘿，奇怪了，不知道为什么我的肚子好像开始在叫了呢。啊，好饿啊，好饿啊。那不然我就吃一点点吧。是说，既然你都帮我准备好宵夜了，那我就用你之前帮我酿的梅子酒来帮你调一杯吧。哎，你靠太近了啦，这样子我不好做事啊。什么啦？你说我的眼睛很漂亮吗？不要乱说啦。谢谢。你干嘛要用这种眼神看我？靠那么近，还这样的表情，你这样会害我很想要欺负你。你说你只是想要讨个亲亲吗？
好吧，那你去旁边等我一下，我马上就给你你想要的。